3个都土了。好，你看，你来慢慢的往上吧，看你们控制。哎呦，慢慢的，哎呦，太快啊！飞下来了。在这边玩。哎，这个也可以。哎呦，哦，它也可以这样子哦，不会碰到一点点的障碍都没关系。这是遥控车，一个遥控车，一个遥控飞机，卡住了，它还是会卡住了。这是遥控直升机啦。对呀，九九那个是遥控那个啊，车子啊，一样啊。中！不是你不赶快起飞？好了，不是这样子直接掉下来，你可以慢慢，你要控制它，对，控制它，慢慢的下来，对。下来再慢慢放下来，慢慢放，不是这样直接这样子。你教他啦，九九教他。来。哎，车拿来，